呀，好家伙，这枪质量太好了吧？谁说不是呢？这么很多枪都能听见动静。还行，当时我装修的时候，我跟你说，那可是花了300大洋呢。哎呀，怪不得我说你最近怎么老失眠呢你这。我就说了吧，大爷不愧为大爷，这晚年生活过得十分幸福啊！不仅每天有吃有喝的，关键他还有人给跳舞，这心情一下不就好了吗？怪不得都能活大年纪呢。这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啊！原来电视里边的撕破脸皮都是这么撕的呀！我的个妈呀，真是小的滑屁股，又给我开眼了啊，长见识了。你看看这俩门外汉啊，他咋劝都不听啊！你说说这风这么大，你出来干啥呀？你看把我嘴皮吹的都干了。不行，我回村里先喝口水去啊！哼，你们这些臭流浪狗，光喝一会儿来欺负我们家大黄！来，这次你们再欺负一个给我试试！哼，你欺负一下，我跟你说，必定让你付出惨痛的代价。